欢迎回来。新华社最近报道了福建舰入列授旗仪式在11月5号在海南三亚举行，大陆国家主席暨总书记习近平亲自出席，而且还登上了福建舰视察。他还进入了弹射综合控制站仔细观摩整个作业的流程，而且亲自按下了弹射按钮。福建舰在编成之后呢，中国大陆的航母正式进入了3航母时代，也就是说呢，可以进行1艘训练、1艘维修、1艘部署的轮替，形成全年常态运作的能力。而未来呢，中方的航母舰队可能会在台湾周边以及南海海域，用不间断的方式展示他们的武力，对台海及南海展开持久性的战略胁迫。好，所以正式的进入了3航母的体制当然，对于西太平洋各国，尤其是以美商为首的这个国家呢，带来战略压力不小。那对照美方之前我们曾经讨论过，在美国的印太战略中向来是规划是利用盟国的包括水上、水下还有飞弹网所构筑的这个岛链防线，攻守之间，委员怎么看？这样子，他这个3艘航母这个现在都服役了以后呢，其实压力最大的是离中国大陆最近，而且跟他有旗舰或者是有对立、有冲突的这样的一个现象的国家或者是地区地方，有菲律宾、台湾、日本、南海，我觉得都还好一些那这个是比较近，那越南大概也可以感受得到这样的一个压力那其他的国家大概就是比较有的是一种所谓炮舰外交啦，就是你看有航空母舰跟没有航空母舰就差很多，因为航空母舰出来不是只有1艘母舰，对，它是整个战斗群。先不讲它甲板上的各种的这种战机、舰载机，它还有驱逐舰，还有这个巡防舰水下还有潜舰，所以这是一个很大的兵力的移动。所以呢，即使那些跟中国大陆之间没有冲突的这个现象的国家但是他们都会感受到这种压力。所以所谓的炮舰外交，不是真的去打你，用航空母舰、用炮舰去打你，而是让你感受到我的存在。所以航空母舰是最容易提醒那个其他的国家说，这个航空母舰的拥有者，他就在你的旁边，你的感觉会怎么样？譬如说，他如果到澳洲的外海停在那个地方，澳洲的感受就会变得非常压力很大、强烈这样子所以。当然，这个最重要的来讲，追根究底还是跟美国的关系是。虽然它严格讲起来，美国并不是这个区域的国家，我讲的不是在中国大陆周遭的这个国家，它其实真正的它的本土是在1万公里之外的这个美洲，但是这些不管跟台湾，不管跟越南。跟菲律宾、或许还加上越南，尤其跟上日本，如果有所冲突的话，美国是一定会采取行动的。所以最后讲起来，就是你跟美国之间，你造这航空母舰，你的战略的意涵跟美国之间，你会出现什么样的这个战略关系的变化？对，那就讲95、96年飞弹危机的时候，台海飞弹危机，为什么最后可以平顺的解决？很重要一个原因就是当时的国防部长 Perry。建议说，你派一个航空母舰战斗群到台海来，克林顿决定派2个，所以就在这附近就摆了2个航母战斗群，这个危机就结束了。所以中国大陆受到刺激，从那以后他就加速要造航空母舰，那现在造出来了，所以等于说下一次如果台海或是南海或是日本这一带如果发生了军事上的对立的现象，尤其是冲突的话，你美国航空母舰来不来？以前如果中国大陆没有航空母舰，尤其没有3艘航空母舰，美国来的意愿可能会比较强，他采取主动打击手段的可能性也会比较强。对，现在人家也有3个航母舰战斗群的时候，你美国应该还是会来，但是你来的时候，你可能姿态就没有办法过分的强硬，而且可能要来更多。对。而且你的外交可能要跟军事的手段要同时进行，因为你担心这2强之间海上打完就打核战了，所以他们会有所顾忌。所以航母的确是一个非常有利的外交
跟军事的一种手段。而且就海军来讲，海上战力等于说是提升了一个量级哈。原先你可能银量级对于这个重量级，但现在呢，我重量级对你的重量级。不过在西太平洋这边呢 ，Russ 怎么看哈？因为结合双方的航母战力，还有在这几年其实有一个分析说，所谓的主场优势哈，中国大陆在西太平洋，在特别靠近不管是台海也好，往北的东海，甚至往南的南海，其实有它的主场优势啊。在综合现在提到的航母战力，那美国这边进来，两方的比较你怎么看？目前还有过去从二战之后，西太平洋主要国家还是美国了。那将来几年真的会有变化吗？我觉得，虽然两个国家，中国跟美国会有这个竞赛了，在西太平洋谁的实力比较大，但是不管是日本、南韩、台湾、菲律宾这些国家都支持美国维持它的地位了。那美国也会愿意，虽然很多人认为川普是不愿意啊，但是到目前为止，川普也是非常支持提升国防预算，他也是非常支持美国在造船的能力，投资，还有跟南韩、日本等等国家合作。那这个海军投资啊，造船投资不是为了中东或欧洲那边。我们知道都是为了在美国在西太平洋能有足够的部署了，所以美国跟中国有这个竞赛，美国不会放弃了，这是事实。而且我相信，不管是川普的接班人，美国不会放弃了，美国会继续。那你觉得未来美国在战略的部署上面会增加航母的数量吗？因为现在在西太这边的话，大概就是乔治华盛顿号是常态性的部署。那未来会增加航母的数量来抗衡，就是因为现在三航母的现在就是至少有一艘是常年在戒备的。这个的确有难度。为什么？我常常说美国总统过去不管是小布希、奥巴马、川普、拜登、川普2.0，一直说美国会把这个 focus 焦点会放在亚太地区啊，结果是没有，真的是离不开中东了。连最近几年了，美国不管是拜登或川普认为可以在太平洋增加部署，后来发生伊哈冲突，立刻就调航母到地区战争啊，美国还是会把航母调到那边去。但是很明显，美国的长期规划是这个资源要把焦点放在亚太地区。那这个会不会等同美国会增加航母了？这个难了，因为航母的投资是非常庞大的。没错。那所以这个目前是完好，但是至少美国是希望现有的航母多几个是可以长期部署在西太平洋这边。对，就算这个数目没有办法增加，起码可以联合，像最近看到这几年不是也是在谈跟日本方面的合作嘛，以类航母或者轻航母的方式来作为搭配使用哈。那说到这个部分呢，我们讲到航母啊 ，CNN 还特别做了一个分析，他们说呢，虽然福建舰采用的是电磁弹射系统哈，对标的是美军最新的福特号级航母，那让这个战机呢提高远程打击能力，但是 CNN 说呢，舰载机的起降效率这个大陆的航母呢只有尼米兹级航母的60%。另外呢，福建舰呢仍然以传统燃料推进，需要定期的靠港或者是从海上来补给油料。而针对中方海军战力的提升川普先前也宣布嘛，他说要跟韩国来合作，在费城一家造船厂建核潜舰那外界现在也预料，也估计说，韩国生产的第一艘核动力潜舰渴望在2030年代的中后期下水。好，现在 CNN 提出了福建舰的2个短板，那委员怎么看呢？这个有人说是酸葡萄心理啦，但也有人说，他点出了至少中国大陆航母必须加强的部分。我觉得他讲的对我来讲是有说服力的，因为他的意思就是说，美国的潜舰你那个舰载机下降的那个位置，跟你的那个航道的这个主航道的那个中心是有9度的偏差，就是隔开9度。那你现在福建舰只有隔开6度，也就是说，
你的这个舰载机下降的区域，跟那个我们就用主跑道这样讲了，上面的2个核磁的弹射器啊，太接近，所以呢，你会彼此会牵制，对不对？所以你的舰载机起飞的速度会变慢，对，次数会变少，否则就会相撞，对不对？一个要回来，一个要弹射出去，两者就会相碰啊。那避免相碰的话呢，那美国因为它隔开了9度，所以呢是很有安全距离的。你飞你的，我飞我下降我的，你起飞然后我下降，好像干扰的情形会少很多，风险低，对。所以这个我是觉得，这种讲法，我到目前为止没有看到人家可以反驳，所以应该是一个，只是中国大陆很可能下一艘航母就立刻修正，他就把它调整了。对，第二个就是所谓的燃料这些问题，核子动力这个航母，当然你会腾下很多的空间，因为你这个核子反应炉比你要装满油才能够出去，那个差很多嘛，空间的使用就差很多了嘛，所以的确是个问题。但是呢，下一艘听说中共要出来的这个航母就是核子动力的，对，所以我们都不知道。如果是的话，那就当然它的这个整个的怎么讲，就是载重的能力会加强很多，可以装更多的弹药，可以装更多的舰载机这样子。对，至于说这个韩国要造核潜舰，我不是很清楚，这个核潜舰是帮美国造还是帮韩国自己造？我不知道，因为到目前为止帮美国造，对，所以我认为这是正确的。因为石破茂先生很多年以前，他家当首相刚下来，我在东京跟几个朋友跟他相遇的时候，他第一个问题就问我，他说我们日本就是想要核子动力的潜舰，我说那是不可能的事情啊，那是澳洲正在讲这个事情，那是不可能的事情。到目前为止，我们讲到这个所谓的族群种族的问题，美国是把澳洲当作自己人，你日本就不是自己人嘛？日本应该看起来是没机会的，对，所以日本没有机会，韩国也不会有机会。可是有一个问题啊，陆老师，您怎么看哈？就是说，韩国造船这个当然能力是优于美国啊，所以当然才会找南韩来合作嘛。可是呢，把这个造船的地点拉回到刚刚讲说费城，这个不在韩国制造，反而舍近求远哦，到美国。当然，一方面是把制造业拉回美国，这是一个原因；第二个是防止技术的机密外泄，还有其他原因吗？您觉得？当初李在明跟川普碰面的时候，李在明本来只是想说，我那个动力潜舰哦，你美国是不是提供我核燃料，让我就变成核潜舰？他当初是这样想法，就没有想到川普呢，他直接在他的 Truth Social 里面直接就说，我们要在费城建造一艘这个核潜舰，由韩国的韩华海洋来做一个制造，他就自己突然这样宣布。那李在明他们一听，那更好啊。但是现在就像你讲的，的确，第一，川普当然有他的算盘跟考量。第一，他可以强化美国的造船的能力。第二，这个厂房啊，因为费城啊那里从来没有见过核潜舰。所以韩华海洋呢，必须要打造所有的设施，那这些成本都要由韩华海洋来出，所以他这个算盘打得非常好。第三，让美国的造船工人又有活可以干了，美国造船工人又有事情做了。第四，这韩国呢，美国希望韩国在水下武器方面发挥一大的力量，这是他一个考量。因为过去韩国一直说北韩就快要有了，那我们都还没有。所以美国要协助我们这一块，那美国说好，我来协助你，但是核燃料我不能现在拿给你。美国还不允许南韩有所谓的核子武器，所以他们说，来我们美国费城造。所以当然这个趋势演进下去的话，将来日本早晚也会有，因为韩国有的话，日本没有的话，那日本又会很不开心。当然日本现在也有它的问题，因为日本跟美国在某些军工产业里面有一些竞争关系，所以美国要不要允许它？他们还要多做考量。第二呢，日本他自己是所有目前全世界受到核武器受害的唯一的国家，所以他们对于这样的他心里怎么调试，他怎么能够做出一个核潜舰，这他也是要来克服的，他要说服他的国民。所以我相信，如果韩国将来可以做，那日本未来也早晚也可以做。好，但至少可以看得出来说，在核潜舰的技术上面，目前的顺序排位，南韩是排在日本的前面。马上回来。